如果说假设我们今天省略掉客变这个部分，它直接到它现在这样子的阶段，交屋后要再去调整的话，这些夯不啷当加起来的话，至少50万块跑不掉。开门见山说设计，大家好，我是设计师33。这一集针对的是客变的流程，我们需要怎么样去做这个客变的阶段调整呢？那何谓客变？客变的话就是像建设公司它在贩卖预售屋的时候，它有提供所谓的客变服务，像可能我们可以去格局做变更，或者是说地砖的调整、建材的删减。或者是说设备是否要保留，这些都是针对就是客变它所谓的服务内容。那客变的好处呢，就是建商他提供的这样子的格局，我们可以去做客制化的调整水电的部分，我们可以因为格局的变更，去做一定的配置的相对位置。那再来还有就是设备的部分，我们可以去做可能品牌的兑换或者说像你要递增递减的部分，都可以在客变的阶段去做一些针对性的变更。接下来分享我们这个客变案例这个客变它的格局是属于3房2厅2个卫浴实际坪数大约20坪左右。那业主他的成员就是2大2小，他的生活习惯呢大概就是他希望在这样子的有限坪数内，他可以做一个属于开放式的书房它可以供应2大2小使用那再来他还有希望就是可以做一个独立的小更衣间还有就是说，他们一家4口使用上不需要做到2间卫浴去供应他们。他的需求就是针对，就是希望说有一个卫浴，它可以shower，可以淋浴，那它可以有泡澡，尽量就是放大它室内的空间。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去帮他做客变的调整呢？好，大家看到这个是我们大门进来，就是我们会先进到客餐厅的部分。好 ，OK， 那再过来的话，这进来就是我们的私领域。私领域它就是我刚刚提到，我们有3个格局。那因为业主的需求是，他希望在这个领域里面，他可以再增加一个书房的空间。好，那你现在看到这个沙发背墙，它这个原先是它属于它的一个次卧的一个小空间。那这边我们画了一个虚线，虚线是属于它的夹层。那特别补充就是它这个楼高大约在3.7米到3.8米之间那当然是很勉强啦，但我们会建议你要做夹层，尽量抓在4米夹层上跟夹层下这个高度会比较舒适。好，那再来这个虚线它的下方就是我们业主他的需求，就是他希望一家4口可以同时间在这个下方的书房空间可以利用。好，那你现在看到这边还有一个 L 型的阶梯。L 型阶梯上来就是属于它的夹层，阶梯下来就是它的书房，再过来这个就是也是它属于它的私领域的部分。所以你看到我们现在站在廊道这边，我们有稍微去做了一些变更。原先的建商的配置，它属于一个比较细长型、很冗长的廊道。那当然没有说这个廊道不好，只是说这个廊道它会占据掉我们室内有一些坪数，它没有办法去做利用。所以我们把这堵墙敲掉了，去做一些客变的变更。好，那再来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刚刚我提到的，业主他的卫浴不需要到2间需要shower的部分那他希望他有一间卫浴是可以有淋浴，然后可以泡澡。所以我们把他原先的这个客卫浴我们拉长了，我们这边做了一个浴缸，做了一个淋浴。那这边墙面我们也做了一些调整，因为我们的客卫浴空间往前拉了。这边墙面我们去做了一些变更。所以它这边进次卧的它的开门动向是在这个位置。那这边也是属于它就是小朋友的一个私领域的部分。OK， 那再接下来的部分的话，就是我们讲它的主卧的部分进来。它原先你看它的格局是这样子，一个很方正的格局。那它的主卫浴在这个位置。那业主他的需求是，他宁愿要有一个更衣间，也不希望说有一个主卫浴占掉他的主卧空间，吃掉太多的坪数。我们把他的客卫浴缩减了。这个客卫浴的话，它就是变成有点半套式的，没有就是少了一些shower的机能。这边的话，我们帮他做了一个很独立式的更衣间，在这个位置。
这个前提下，我们如果没变更的话，它这样方正的格局，它的收纳量会很有限。所以在这个客变的案例，我们所变更的部分，就是现在它建商这个廊道的区域，所以你现在看到进来，下方就是开放式书房，上方就是一个夹层的起居室。好，那再来还有就是我们把它的卫浴的部分空间往前拉，好，那再来就是它的更衣间的部分。那像这样子的格局变更，还有一个前提就是我们相对性的像进一个小空间，它会有所谓的灯源开关的配置，还有就是刚刚有提到就是格局变更，像电路的部分、网路的部分，这两者都需要重新再配置。那格局变更，我刚刚讲的这些开关、插座、网路的部分，这个全部要在客变内容，就这些所有调整的部分，全部再去做一些细微的，可能像位置的定位，这些以上都可以减少我们现在等于交屋后，我们去可能再去做一些破坏重建的部分，去降低现在工程上的费用产生。所以像这样子的案例分享客变的部分，我们现在看到这样子的红线，原则上就是它格局需要去做变更的调整。如果说假设我们今天省略掉客变这个部分，它直接到它现在这样子的阶段，交屋后要再去调整的话，这2间卫浴大兴土木我们要去做一些拆除，还有一些瓷砖定位、防水设备的挑选。一间卫浴我们大概概估10-20万，2间不等的话，可能至少要30-40万。那这30-40万差别，可能就是在你瓷砖的品牌，然后再就是卫浴的挑选，这些都会去影响到你的价位。那再来的部分就是我们现在的格局变更。如果这些格局变更，我们后续再去做调整的话，这些清运费，我们大概抓差不多10万上下这些还不涵盖所有的可能我们地砖上需要去做一些调整，因为我们格局拆除了，那地砖地坪的部分需要去怎么样去做协调，怎么去做搭配，还有就是一些还有刚刚讲到的，我们卫浴还有一些水路的部分，这些夯不啷当加起来的话，至少50万块跑不掉。所以建议大家如果买预售屋的话，建商有提供客变这样的服务，可以尽量去利用，那找你喜欢合适的设计师去做一些客变的规划，那这样才可以预防到我们今天交屋后再去做一些大兴土木，然后去花过多的费用的开销。像这样子的格局拆除部分，我们概抓啦，清运的部分就是在大概抓5车，一台车我们大概抓1万5到2万之间不等，因为区域性不同，所以大家收费的标准不太一样。就是我们在客变，我们可以省略掉这些清运的过程的话，其实就是可以节省到我们这些刚刚讲10万块的部分。综合以上客变的服务内容，以这个案例分享，它精简了40-50万，大兴土木的拆除、重建再破坏。客变的重要性其实就是针对于它可以去做一些格局的变化，预防就是事后装修提高了装修的费用。那在你购买了预售屋有客变服务的话，建议在你挑选预售屋当下，已经确认这样子的格局，可以例行去找适合你的设计师去做一些室内格局的变更跟调整，预防就是我们装修后增加不必要的装修费用。三言两语的叮咛，当自身有客变的需求的话，找设计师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业主自身可以省时又省事第二，设计师他可以去帮你把关所有建材，可能像电路用线的先进大小，例如说像3C 的普及化我们可能需要这个电器产品，它设立在这个区域哪一个位置、哪一个空间，设计师会帮你用很专业的判断，在哪一个插座需要我们把它定位在哪一个高度还有就所谓的我们今天可能网路弱电的部分，我们需要配置在墙面哪一个空间或者说今天有业主需要可能配置在这个公领域的天花板上方另外也有一种就是像开关的部分，如果你的格局变更的话，我们开关势必也要位移。那像卧室的部分，或者是像主卧，针对主卧性那我们主卧空间比较大，需不需要去做双切？那双切的位置有没有在我们的主卧床头上方？它的动线是不是流畅？以上这些
比较专业性质的部分，你找设计师的话，设计师他可以去帮你做这样子的把关，还有位置的定位。好，那再来就是设计师他可以去针对我们建商客变的窗口，去做一些可能细部的微调，然后还有就是专业性质的像线径的大小去帮你做把关。总之客变呢会建议所有的业主去找一个合适自己的设计师去做一些细部的沟通跟调整，到最后客变的定位，它可以帮你省下不少的费用。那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谢谢。OK 吗？会不会太长？有点。好，那你再剪啊。